好，那接下来还有什么样的问题呢？感冒迷失第2个，久咳不会好，是因为慢性感冒导致咳嗽，是这样子吗1、2、3，请作答。嘿，我跟婷婷的答案也都是错的。哎，久咳就是咳啊，难道就是一定是感冒？不一定吧，没关系吧，也有可能口干舌燥，所以我是这样子算。因为我觉得他感冒了好一阵子，感觉全部都好了，他一直咳嗽，可能只是气管上面的可能痒啊，还是什么的。我不觉得他是感冒，不然的话，我儿子已经咳了1个月，难道他这个月都在感冒吗？我是这样觉得啦。对啊，就是咳嗽这件事情不一定真的跟感冒有关嘛，所以我们是这样子看。所以我是这样觉得。应该是这样子说，就是久咳这件事情，我们首先要排除的就是感染这件事情。感染就是感冒嘛，那感染包含如果上呼吸道，我们叫做感冒。然后如果感染到鼻窦，造成鼻窦炎，这个有可能就是会造成慢性咳嗽的原因之一。那另外除了就是呼吸道之外，其实我们的那个肠胃道系统，讲到我们其实胃食道逆流，它有可能让咳嗽这件事情变得非常非常的久到就是他觉得感冒药吃好了，可是胃食道就是为什么我还是一直咳？所以有可能久咳不会好，是因为胃食道逆流。对，胃食道逆流它也会去诱发咳嗽这件事情。那另外其实还很有趣的一点是，大家知道就是焦虑这件事情也会引发咳嗽，对，有些人也会就是一直这样，然后越焦虑他会咳得越厉害。可是这个事情很多人都不知道，在我们治疗大人的咳嗽的时候，反而比较常遇到这样的问题，他就会觉得我喉咙就是痒痒的，我就想一下一下，然后吃什么药都不好，吃肠胃道的药、吃呼吸道的药都不会好。可是后来就发现，他让他吃一些，就是跟他调整一下生活的步调，跟饮食习惯。然后他的睡眠形态，他的那个咳嗽就慢慢的好起来了。好，那我们中医怎么看呢？这个常常在中医这个门诊里面常常碰到，大概就是晚上呢躺下去才咳的，有可能就是刚刚说的胃食道逆流，尤其是他只要什么平躺就会，如果他这个15度，他就觉得舒服，那这可能就是胃食道逆流，所以我们简单判断。那我在临床上碰过一个，我觉得我对治咳嗽还挺有信心的，就咳半天，后来我跟他说，那个老人家啦，65岁一个男的，我说，我看一些气体有没有这样子，那个很多假牙这样子哈，我跟他说，你最近有没有换做假牙？他说，有呢，大概1个月前，其实他就咳嗽。我跟他说，那要不然那时候在医院里面，我叫他去照一个 X 光，你知道肺部照起来居然有一个牙齿的那个顶，那个前面那个居然掉到他的那个气管那边，所以他就一直猛咳啊。他想要排除异物，对，就叫永远不会好，对不对？自动保护机制。对，所以你要知道，当你久咳，当我们中医师也会去想这个问题，所以在这印象里面就很深刻，说你来电居然有这个东西，对吧？对，就要想到哈。那再来就是说，这个鼻涕倒流也会上面的、下面的，从下面上去上面这些，那甚至有时候会碰到什么，这个免疫力真的很不好，它还有什么肺结核。对，现在这个年头，大家营养那么好，几乎很少有，可是就会发现他家里的长辈。是阿公有肺结核，等他的抠，小朋友的免疫力比较差一点，居然被染到，所以这个部分呢就要知道说，其实，在我们现在的不管中医西医都很厉害，但是它还是这个病毒里面、环境里面，这个一直在接触的，它还是有机会会被得到。对，像是我常常会去这个耳鼻喉科，然后这个如果他说你这个咳3个礼拜以上你怎么还在咳？他就会立刻并排叫你去照背部的 X 光，可能就是为了要来确认你有没有什么东西卡住、排除。你们中医就会这样子跟大家讲，就是也是治很久，治不好，该治的都治，怎么还不好？你们就会怀疑可能有别的原因，这样子，排除它。